鞋跟那你懂我意思，还有雷射光，还有我们听不懂，好来听听看 ，Yeah， 这是现场的即兴的饶舌的表演。My name is Husky， Yeah， check it。是的，是的，的是的的，没错，把你们的题目变成我的歌词。是的，是的，的是的的，没错，把你题目的变成我的歌词。我拿起麦克风，我依旧这么样的威风，我依旧还在西门盯着，站在这个街头，我真的不懂，那到底为了什么？我继续还在这里，还在这么的样子唱着的那些女生的，她们都不懂我。我到了现在，我依旧没有女友。说真的，我四年没有交到女友，那我的朋友他们都是笑我好糗，四年没有女友。的换句话说。我四年前我交过一个女朋友，不对，我这辈子只有交过那一个女友的那个女友跟我在一起七天跟我分手，分手的原因我到了的现在我还是不能接受。那是她跟我说，宝贝，我觉得你的眼睛好小，所以我们分开好了。他嫌我眼睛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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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嫌我眼睛小的跟我分手没关系。我决定改变世界，妹妹你听着，你长大之后你一定会要交到男朋友。你要记得那哥哥跟你说的话，每一个字的全部都是重点。你长大之后的交到男朋友，你要的记得的今天晚上哈士奇哥哥跟你说的话，每个字全部都是重点，你要认真记在脑海里面。小眼睛是帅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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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眼睛是帅哥。他开始这样记得，他记得我的意思，那你懂我的意思，小眼睛。是帅哥，我依旧还在西门盯着，这么的样子唱着，竟然因为我的眼睛小的跟我分手哈？这一切的人说到底为了什么？我回到家之后，我问我妈妈，我眼睛很小，那我帅不帅？我妈跟我说，儿子你很帅。除了脸以外，我妈妈竟然这么的样子跟我说，到底要我怎么办？我其实还在这里，你干嘛这么笑？笑的也是太大声，别人笑都是哈哈哈哈。但是你怎么笑得这么大声？我继续还在西门町的拿着麦克风，我来到西门町的绝对不会只穿着的夹脚拖鞋，绝对不会只穿布鞋，我依旧还是穿着我的 Nike Air Force One。 继续还在这里，是谁说的算？我还在这个地方让你听懂，这个叫做 Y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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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o， 我们听不懂，你也听不懂，我继续还在这里，还在掌握这个 Tempo。 这是 Nike， 你穿的夹脚拖鞋怎么会有这样看起来的有点 dirty？ 我一直都在这里，我继续还是这么的样的拿起我的麦克风了，继续让你可以这么的样的听着，还在这你觉得还不够，我饶舌理所当然就是这么样的强而有劲，我身上不用带着什么的样的 bling bling， 一直都在这里，你到底了不了解那怎么这么样的强劲？怪我的饶舌就像是的雷射光，还在这个地方依旧还在这里发光，我不断押韵让你觉得不会很逊，我继续让着这一切的开始变得有趣，但是饮料热量很高，喝太多的身材会要糟糕，那到底哪一招？我继续都还在这里继续 rap， 我还在这个地方在等你，等你的，等你的，帮我这样掌声掌声鼓励。接下来带来最后一首歌。